蒋世福都没有弄清楚自己怎么看，会不会觉得陈志涵是在武帝放矢这样？以前在世府的时候，我就跟我们成大发言人建议说，他在发言之前最好先把公文看一看，书念一念哦，再来发言比较不会出错。显然他还是懒得做功课哦。世府要废的是106年柯世府跟台志光签的那一份特别友好协议哦，也就是根据那一份协议，台志光跟警察局的费率都叫做专案费率，另案议价。那根据那一份费率，不管警察局用的是几枚，他用的费率都是特殊费率，所以才有所谓110年的那一份3枚2200。那根本知道，当然是要废掉106年的那一份协议啊。跟你106年核定了几枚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们签的那一份特别友好协议。所以我只问志涵一件事情哦，2200三枚2200，是不是比市价高？3枚2200是不是柯文哲核定的？3枚2200有没有外力因素的介入？是不是柯文哲头一拍，直接1枚乘以3就给人家了？就这么简单，你告诉我你们怎么核定的嘛？我们现在确实找不到公文嘛，你们说有。那你们公布嘛，因为陈志涵昨天公布的那张表格看起来也是市府文件嘛，你们带走了几箱市府文件，找一下告诉我们，哈，当时3枚2200，你们有没有去仿价议价砍价，还是厂商送进来，哈，头一拍乘以三就给人家了？106年签订的那一份协议书，专案费率协议书，从此以后约定了市府跟警察局是特殊专案费率啊，这份特殊专案费率有好有坏，你也可以去议得特别便宜嘛，你也可以去议得特别贵嘛，但是现在事实证明年年在吵，就是因为议得特别贵嘛。他市府现在哈，因为已经不为垂危供啊哈，所以四处乱扯啊。我要跟再次强调，母约他们一直讲25年，那个叫 BOT 的营运契约，而且 BOT 是政府零出资，政府零出资，你到底要结什么呢？政府没有出钱，是台志光出钱的，所以现在不要东拉西扯。现在蒋万安废的是那一个专案费率的协议，为什么警察局要用专案费率，而不是跟大家一起议价？哦，那把这个问题的根源废掉嘛，对不对？这个专案费率是不是已经成为所谓的马关条约了？让业者拿着这个费率，哈，在那边勒索市政府，说，哎，是你们答应我说警察局是专案费率。那台北市去年跟台志光议了7次，议到后来，台志光就呛瞎说，你们蒋市长可以撑得起断讯3天吗？那我只想问过柯文哲，台志光有这样呛过你吗？还是你跟台志光都是两个人都是非常这个笑颜逐开的，就通乘以三钱就给你了？哦，对了，黄珊珊今天也不要去呛台志光什么，去说要叫蒋万安去呛母约怎么样？我昨天就去翻查了这个黄珊珊在当台北市议员的时候，当年台北市在推动这个 BOT 案的时候，他什么都没有吭一声过，他也没有咨询过这个议题啊，代表你认为这个母约这个 BOT 案是没有问题的嘛？那你又当了副市长，而且资讯局还是你督导的，这个专案费率2200啊，106年的这个专案费率的协议不是黄珊珊任内通过的，可是给到2200这个高费率，可是黄珊珊任内通过的。